大家好，我是大飞。今天我们继续来修一个充电器。这个充电器是给铅酸电瓶充电的，输出是60伏15安。那么这个充电器什么问题呢？来看一下网友纸条。大飞老师，我把这个充电器修好后，用户拿回去一充电，啪一下全污了，不知道什么原因，望老师维修一下，发个视频学习一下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充电器拆开，看一下什么问题。微克螺丝全部拆掉。好的，这个充电器的板子我们拆除，大概来看一下它的结构。这边是输入的灵活，进来先经过 NTC， 还有保险，进整流桥。不过看它这个整流桥这个位置啊，原来打过火，不知道是这里这个保险挨到这个上面了，还是怎么回事啊？如果说整流桥炸的话，它应该是炸黑的是这一面，而不是这一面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们看这一块啊。有炸黑的痕迹。那么经过整流之后，这个电容滤波310伏电行程，前级的两个开关管，这是主变压器，这是辅电变压器辅电芯片，这是主电的芯片，这是驱动变压器，这是后级的324运放，后级的单片机，然后这是后级的整流管，后级两个滤波电容控制输出的继电器。看一下背面，看背面的话，这里这个整流桥是动过的，然后这两个管子是动过的，然后后级的滤波电容是动过的，在这边这两个点的话是输出的线，它拆掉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测量一下，把这个风扇先取掉啊。首先来测它整流桥 0.49 没问题， 0.49 没问题。整流桥输出测是短路的，那应该是这边管子有击穿的，我们再来测。大家看啊，这个管子测起来确实是短路的。再来测这个，也是短路的。然后测一下后级的整流管，后级的整流管看原来好像是没动过。大家看啊，后级的整流管居然也是短路的，那么输出的滤波电容两端肯定是短路的。那现在不知道什么问题啊，他修好之后，客户拿回去一充电，现在是前后级的管子都炸了。接下来我们把前级的开关管还有后级的整流管先给它拆掉。好的，前级的两个开关管还有后级的整流管都拆掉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确认一下啊，看拆下的管子到底有没有坏。这个确定击穿，这确定击穿。哎，后级整流管这样测正常。哦，有一半损坏了啊，后级的整流管有一半损坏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来查一下它的驱动。管子击穿就要查驱动电路，对不对？看驱动电路有没有问题啊？它这个后级的整流管这里啊，原来应该发过热啊，这应该是发热损坏的。那么后级短路之后把前级管子烧了，我想应该是这样子。现在我们再来测一下这个整流管啊，看一下这个整流管到底有没有啊。现在我们再来测一下这个整流桥啊，看这个整流桥到底有没有损坏。0.48 没事 ，0.48 输出 0.55 反向啊，整流桥是没问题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查它这个驱动电路啊，前级两个管子的驱动电路，看看有没有问题。来，直接打到电阻档，先测一下电阻。这边有一个47欧的电阻，直接测一下。哎，实测 46.8 没问题，然后10欧的电阻没问题，24欧电阻没问题，然后 10K 电阻，实测 9.3K， 反向测一下 9.37， 然后测一下这边这个3极管，打到2极管档 0.51 正常啊，这样测 0.05， 有个70欧的阻值，就是它的机极和发射极之间70欧，跟旁边这个对比一下，如果说一样的话，那应该就是这几个电阻串联起来的啊。再测这边47欧，
没问题，10欧没问题，24欧没问题，10K 实测 9.78K 反向 9.78K， 再打到二极管档来测三极管 0.51 0.05， 这基本上都是正常的啊，没啥问题，两边测起来是对应的。这就没啥测的了呀，这没啥检查的了，这就是这边这个保险啊。哦，原来这里熏黑就是这里这个保险爆了啊，熏黑的。我们把这边保险拆掉，然后给它换管子就行了。找了2个开关管，还有一个整流管，现在把原来的旧管子先给它拆掉。装上新的管子，先把管子连同散热片装到板子上，再给它换一个保险。好的，我们通电来试一下啊，给它输入插头上面接上交流220伏夹子，把弯弯表打到直流电压档位。来测住它输出端的铝箔电容两端，我们上电试一下啊，看它还炸不炸。来，3、2、1，上。现在这边没有接负载啊，没接负载，没有输出电压，指示灯是亮的啊，有规律的闪烁。我们看一下啊，未接电池，绿灯闪烁。好，找一个灯泡，把电容上面电给它放掉。那么它把输出端的线给拆掉了，我们直接给它接上品字头线，看好正负极啊，不要接反。再把它风扇给它插上。好的，我们给它接上电子负载，接上可调电源。好的，首先打开可调电源，然后给充电器来通强电，通。这边风扇转了啊，转红灯了，而且继电器也吸合了。我们测一下输出电压。诶，这是我们反加的电压啊！测一下铝箔电容上面电压，62伏。那它这个继电器工作之后啊，你看这个电压62伏没出来，那说明继电器有问题。我们测量一下继电器线圈的电压，13伏，这边继电器有问题了啊。我们给它换一个继电器，还是找灯泡，先把电容上面电给它放掉，放干净再动烙铁啊。先把原来的继电器给它拆下来。继电器拆掉之后，我们直接给它加电来试一下啊，看它到底能不能吸合。来打到风鸣档，来测住它吸合的2个端子啊，然后给线圈加电。大家来看啊，没反应啊。好，给它找一个继电器装上就 OK 了。好的，我们找了一个继电器，现在把这个继电器给它换上去。好的，继电器换上之后，我们继续给它带负载测试。还是首先打开可调电源，然后给充电器通强电。通上电，先绿灯开始有规律的闪烁，然后风扇开始转。稍等一下，变红灯了。变红灯的同时，继电器也吸合了。现在应该是没问题了。我们测一下输出电压，看输出电压有没有问题。73.4伏，现在就正常了啊。你看它现在一直都是73伏啊，不像之前一会儿高
一会儿有，一会儿没有。我们现在测的是输出线啊，测输出线，看这样就正常了，没问题啊。好的，这个充电器的维修过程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啊。